客人到店安装360环景 2K 屏幕，实际开上路让大家看看实用的效果吧。一般转弯打方向灯时，画面会自动向右扩大，好处是可以更清楚旁边有没有车。左转时也一样，这样可以让你转弯时掌握的视野更广，有效降低因死角所造成的意外事故。到一般停车场停车，也不用怕格子停不好，360环景让你轻松倒车入库。对不擅长停车的朋友，可以说是超级方便。仔细看，有没有压到线都看得一清二楚。非常顺利的就停好车了。再看看大魔王，路边停车也是轻松停好，角度有没有对都看得非常清楚。前后车的距离也看得很清楚。外出逛街买东西，再也不用害怕停车了。Like a boss, dress my best to show my pose, do it like pro, wow in the jungle, feel like me go.